师傅，走！哦呀！看来还长了点法力。师傅，师傅，你没什么吧？没事。哎，师傅，您身上有没有仁慈的法力？师傅乃佛祖封的净坛使者，你说我仁慈不仁慈啊？用你的法力加上我的口诀对付他。好，来。师傅，没事。看他们能玩出什么花样！来了啊！哎呦！喂！念在你和我娘是兄妹的份上，我就放过你一次。下次再敢逼我的话，我就绝不留情。沉香，我们再也不用怕他了。我们再也不用怕他了。我明了。好啊，我这会儿觉得刚才那招阳气又回来了。哎，师傅，说说嘛。说什么说？还不都怪你？是你把妖精引到师傅的禅房里来了。我？对啊，你忘了2天前的晚上，你大呼小叫的进了我的禅房，干什么来了？我是看到他跑到你的房间里，我才跑进去的。那怎么又变成妖精了？我怎么知道？什么？不可能啊！妖怪为什么要变成他的样子？为什么要对我说那些话？而且他对咱们之间的事情好像很清楚啊。哎，对啊，外人怎么可能那么清楚呢？我相信吸走师父阳气的肯定是妖怪，但是对我说那些话的人一定不是妖怪。哎，小玉，你觉得呢？我也不知道。你真的没对丁香说过那些话？当然没有，我怎么可能说那些话呢？也没有说过你不能和一个小妖精成亲这样的话吗？哎呀，当然不会说了。你不要再对我有任何怀疑了，好吗？小玉，你又怎么了？我觉得特别对不起你。小玉，没事的，只要你不再恨我就行了。我错怪你了，我错怪你了。他们都在欺负你，我还在恨你。沉香，对不起。小玉，你别这么说。没事了，没事了，现在没事了。我只是感到很奇怪，到底是谁变成了我的样子？他这么做是为什么呢？他对我那么好，我却还在骗他。可今天已经是第3天了，如果我再不拿走灯芯，姥姥一定会杀了沉香的。我该怎么办啊？
莲灯，宝莲灯，求求你，帮帮我好不好？宝莲灯，我必须拿走你的东西，求求你，帮帮沉香好不好？主人，我回来了。追捕了沉香这么久，不但人没抓住，连宝莲灯也没有拿回来。属下该死，想尽办法，务必拿到宝莲灯，这样才能抓住沉香。是。派人下净坛庙去盯住他们，只要落了单就上手。是。我就不信他们一辈子总在一起。是。到华山把老大和老二调回来，我怀疑他们在暗中也相助过沉香。是。还有，我们吃了败仗的事，不能让任何人知道。是。主人，您看我这德行，我还能说得出来吗？哎呦呵呀！沉香，那个沉香肯定是妖怪变的。沉香不是那么不讲义气的人。我不信。他自己都不承认他说过那些话。我现在把你当沉香，你生不生气啊？除非让我搂着你。不行。凭什么你就能靠着我，我就不能搂着你啊？不靠就不靠。哼。哎。靠吧。还靠啊！这是你说的？我说的。沉香，快起来练功了！哎呀，起来了！沉香，沉香，起来了！沉香，沉香，起来了！哎呀，再睡会儿，再睡会儿啊！早就过了5更了。没事儿，再睡会儿。小月，你也回去睡啊，乖听话。起来了，快点儿。让我再睡会儿啊。对他们哪有那么客气啊？看我的，起来，起来，起来呀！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别闹了，再睡会儿啊。都8更了还不起来？你去叫师傅，师傅起来了，我们就起来。